喂，看看我发现了啥好吃的。小糖果不要跑啊！找到了，是漂亮的花生蜡平糖。今天给果子吃花生蜡平糖和脆片，很脆哦。记得只嚼不咽哦。脆片也是软乎乎的口感。糖果全部消灭了，下次见吧，伙伴们。肚子好饿呀！哎，这是啥呀？急死我了，急死我了，果子！我要去玩弓箭，可是我的弓箭不见了，你有没有看到呀？哎，你要干什么呀？干嘛瞪着个大眼睛呀？嘴巴里吃的是什么呀？不是我的弓箭吗？又被你给吃掉了，还少了这么多呢！哎呀，姐姐，我被粘住了，快把它取下来！都说不让你偷吃东西了吧？干嘛吃它呀？姐姐，我肚子饿了呀！这是千防夜防，防不住果子呀！你等着，姐给你做好吃的去啊！ Much later. 哇塞，好大的蝴蝶琥珀糖呀！我要吃，我要吃！先来尝这个超大蝴蝶琥珀糖吧！妈呀，这也太漂亮了吧！伙伴们，你们先来尝一尝吧！来，张嘴！哇塞，好过瘾呀！好大一口吃了呢！有没有过生日的小伙伴们呢？今天吃个生日蛋糕琥珀糖吧！哇塞，这样吃好有层次，好有口感呀 ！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提前祝你们生日快乐！好多果肉呀，我最喜欢吃蛋糕了。不过今天的琥珀糖蛋糕我也喜欢哟。哇，这个绿色的3层蛋糕漂亮哎！伙伴们，你们也来尝一尝吧，来张嘴。小蛋糕琥珀糖好看又好吃呀！如果你们也喜欢，在评论区里留下你们的笑脸吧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喽，拜拜！好饿呀，好饿呀！哎，这是啥呀？烦死了，我的小蛋仔不见了，我刚买的小蛋仔。哎，这是啥呀？这不是我的小蛋仔吗？终于找到你了！哎，你怎么拿我的小蛋仔呀？姐姐，我以为这是可以吃的蛋仔呢。这个蛋仔不可以吃，这个是一个捏捏，你们快看，嘿嘿嘿，像海绵一样的捏捏哟。姐姐，我肚子饿了，我不要捏捏，那你等着，姐姐给你做好吃的吧。Many months later. 姐姐，我要吃这个，快给我吃吧！先吃一个绿色巧克力棒吧。妈呀，这巧克力棒好大呀！你们快看，它长得像糖葫芦吗？像的话就把像打在评论区里吧。哇，好大一串呀，很像麻花哎！伙伴们，这样的巧克力麻花你们喜欢吗？来，张嘴。吃完空心的，我们再来吃一个实心的吧，这个更脆哟。妈呀，是很脆呀，差点把我的牙齿给我硌掉了呢。还剩下最后一根了，伙伴们，你们想吃吗？来，张嘴。吃饱了，吃饱了，今天吃了好多巧克力糖葫芦呀，你们喜欢吗？好了，今天的巧克力糖葫芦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。肚子好饿呀，哎，这是啥呀？果子，太好了，外面下雪了，我们一块去玩雪吧。可是不好了，我刚买的玩雪神器不见了，你有没有看到呀？你不是睡着了吗？怎么不说话呀？哎，这不是我的玩雪神器吗？怎么跑你嘴巴里去了？又在偷吃东西呀？我刚买的小锤子用来凿冰的怎么不见了？是不是被你给吃掉了呀？姐姐，那是小锤子呀，我以为那是好吃的棒棒糖呢。姐姐，我错了，你看我还给你留了一个玩雪神器呢。巴巴巴还挺会说的呢，我还会说，我还会吃呢。姐姐，我饿了，你等着，我给你做好吃的。2000 years later. 好漂亮的琥珀糖果杯呀！我要吃，我要吃！今天先吃这个黄色的吧。哇塞，冬天吃琥珀糖也很好吃诶！伙伴们，你们快看这个蓝色琥珀糖好漂亮呀，忍不住想让你们尝尝呢。来，张嘴。如果你们和我一样喜欢吃琥珀糖，在评论区里留下你们的笑脸吧。快看，它像果冻一样呢，外面还有一层脆皮，好好吃呀！果然风干久一点的琥珀糖会更脆的呢。小伙伴们，今天的琥珀糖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！果子，我说你怎么一声不响呢？原来在这偷吃东西啊！快说你在偷吃什么东西？不告诉我是吧？让我看一看。
哎，这是啥呀？是一个可爱的小手箱，还是捏捏？这么漂亮，你干嘛吃它呀？哎呀，怎么这么黏呀？姐姐，你干嘛呀？我不是在拦着你不要乱吃东西吗？姐姐，我肚子饿呀。姐给你做好吃的去，可不要再乱吃东西了哟。3 days later. 哇塞，好多大菠萝呀！我喜欢，我喜欢。先来2个橙色的菠萝巧克力吧。哇塞，这么大的菠萝巧克力，你们想吃吗？来，张嘴。其实是空心巧克力哟。哎，这个菠萝都快长坏了，赶紧把它吃了吧。这么大的菠萝巧克力，只有我这张大嘴才能吃得进去呢。小菠萝一点都不扎嘴，还很好吃呢，香香甜甜巧克力味。下面会是什么颜色的菠萝巧克力呢？你们猜出来了吗？你们猜对了，是蓝色。伙伴们，你们要吃吗？那就我来吃吧。巧克力好吃，可不要多吃哟，就是有点甜呀。好了，伙伴们，今天巧克力就分享到这里了。我们下期视频该吃点什么好呢？就在评论区告诉我们哟。下期视频不见不散喽，拜拜。肚子好饿呀！哎，这是啥呀？果子，你有没有看见我的萝卜剑呀？我刚买的，可好玩了呢。哎，这是啥呀？这不是我的萝卜剑吗？快还给我，快还给我！这个萝卜剑可好玩了。你有萝卜刀，没有萝卜剑吗？来，我跟你玩一玩，试一试。姐姐，我对这个不感兴趣，我只对吃感兴趣。这么好玩的东西你就错过了，那你等着吧，姐给你准备好吃的。3 days later. 哇，好漂亮的巧克力呀！我要吃，我要吃！伙伴们，我们先来2个漂亮的绿色巧克力吧。哇塞，好漂亮的巧克力呀，还是蓝色呢。再来一个漂亮的五角星吧。啊，金灿灿的五角星，每一颗打开都是惊喜的，好漂亮！再来打开这个吧，包裹这么严实也挡不住你的香味，好美味呀，感觉棒极了！鲜花巧克力一看就好看，这么精美的巧克力，伙伴们你们也来尝一尝吧，来张嘴。还剩下最后3块了，把它全部都打开吧。哇，也是一个爱心啊！伙伴们，我把这个爱心巧克力吃掉，你们会给我一个小爱心吗？还有漂亮的马卡龙巧克力呢，吃了好多漂亮的巧克力呀，你们喜欢吗？好了，今天巧克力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。果子，你又在偷吃什么呢？你居然一个人偷偷的吃糖葫芦，我平常把好吃的都给你吃，你居然不给我吃，嘿！姐姐，这个不是糖葫芦呀，你瞧，这个是糖葫芦捏捏呀，不信你试试。哎，好像是哎，原来不是糖葫芦呀，果然是捏捏呀，这也太像糖葫芦了吧，差点以为你在吃糖葫芦呢。但是这个既然不能吃，你干嘛吃它呀？姐姐，我肚子饿了。哦呦，差点忘了，你3天没吃饭了，你等着姐给你做好吃的去。Later. 哇哦，好多钓鱼烧呀！我要吃，我要吃。先来个紫色的小胖鱼吧。哇塞，是一个红色钓鱼烧巧克力呀，我要吃。空心巧克力好吃，再来一个吧。是绿色巧克力呀，甜。哎呀，金灿灿的钓鱼烧，我要吃。哇，是蓝色巧克力，伙伴们快把你们吃过的蓝色食物打在评论区里吧。我喜欢吃蓝莓，哇，也是蓝色诶，是披着蓝色外衣的小黄鱼巧克力呀。还剩下最后3只小鱼了，点兵点将，先吃你吧。香油味的巧克力我最喜欢吃了，伙伴们，你们喜欢吃香油味的吗？今天吃了好多钓鱼烧巧克力呀，好幸福呀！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喽，拜了个拜。肚子好饿呀，哎，这是啥呀？果子不好了，我刚买的小青蛙不见了。哎，你干嘛摇头呀？怎么不说话呀？哎，这是啥呀？果然是我的小青蛙被你给吃了。你怎么又偷吃东西呀？可好玩了，虽然不能吃，你们快看，嘿，哎，这个小青蛙还会跳呢，我让它跳哪里它都跳哪里。哎，快下来，快下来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不再偷吃了。姐姐，我肚子饿了，给我点吃的呗。就1顿没吃就饿成这样了，你等着姐姐给你做好吃的去。1 hour later. 哇塞，好多史迪仔呀，我喜欢，我喜欢。伙伴们，我们先吃一个红色史迪仔吧。耳朵好大呀，都扎到我的嘴了呢。眼睛大大的，耳朵长长的，不管怎么样，我要把你吃掉。快在评论区里打出你们最喜欢的卡通形象吧。没有什么比吃巧克力更让我快乐的，尤其这种卡通巧克力，好可爱呀，又好看又好吃。哇，你的耳朵太长了吧，比我家的阿黄耳朵还要长呢。伙伴们，你们要尝尝吗？来，张嘴，是不是很好吃呀？嘿嘿，快看，这个史迪仔睡着了呢！史迪仔，快醒醒呀！这么萌可爱的巧克力，我要吃了。好多巧克力啊，都是史迪仔呢。你们喜欢史迪仔吗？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喽！我们拜拜。肚子好饿呀！哇塞，有雪糕吃。
果子，我今天买了好吃的，你要不要吃呀？哎，你干什么呀？干嘛不说话呀？哎，这是啥呀？你又在这里吃独食？哎，这个东西好眼熟呀，这不是我刚买的雪糕吗？你怎么吃上了呀？姐姐不是给我准备的吗？你的嘴巴可真快呀！你等着，我去给你做点好吃的。不过这个雪糕我一定得吃掉，我馋死了呢。你等着哟。原来姐姐也是个大馋猫呢。Much later. 哇塞，好多好吃的呀！我要吃，我要吃。先吃2个绿色小蜂巢吧。哇哦，这一口一个的小雪糕还挺好吃的呢。果子，你的嘴都冻肿了，还要吃吗？我要吃，我要吃。果然是冻肿了呀，好可怜的小宝贝儿啊！你真是吃货无敌呀！来，给你吃吧。没有什么能挡住我吃的步伐，嘿嘿。我的快乐很简单哟，吃点好吃的我就很开心的了呢。没够我吃呀！哎，这是啥呀？知道不够你吃，给你准备的小兔子雪糕。这么多小兔子呀，我就不客气了。还剩下最后一个了，来给你们吃吧。哎，这个小兔子怎么这么像小老鼠呀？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。肚子好饿呀！哎，这是啥呀？果子，果子，不好了，我刚买的珍珠不见了，你有没有看到呀？哎，这是啥呀？这不是我的珍珠托盘吗？啊，我以为那是糖果呢。我说怎么一点味道都没有？那个不能吃呀，果子。姐姐快看，我还给你留了2颗。妈呀，你的嘴巴也太快了吧！姐姐，我肚子好饿呀，你等着，姐姐给你做好吃的去。哇塞，这是啥呀？我要吃，我要吃。先尝尝这个绿色小冰山吧。是空心巧克力耶，一点也不冰呀，原来是巧克力做的呢，我喜欢，我喜欢。哇，还有红色活火山呢。巧克力小火山，好喜欢，好喜欢。有没有小伙伴喜欢橙色呢？橙色的巧克力来喽，伙伴们，你们想尝尝吗？来，张嘴尝尝吗？有没有喜欢蓝色的呀？快举手，快把你们手机里的蓝色表情包打出来吧。这个是实心巧克力哦，差点咬不动呢，好吃。哎，我在这儿呢，你看不见我吗？瞪个大眼睛，原来你没有眼睛呀，嘿嘿。这么漂亮的香芋巧克力，我要尝尝了，伙伴们，你们要试试吗？我先给你们吃喽。哇塞，和我想象的一样好吃呢，好吃好吃！伙伴们，今天的火山巧克力，哦不对，是冰山巧克力，你们喜欢吗？好了，今天巧克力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！肚子好饿呀，哎，这是啥呀？果子，我的萝卜刀不见了，你有没有看到呀？哎，这是啥呀？你在干什么呀？又偷吃东西呢？哎，这不是我的萝卜刀吗？这是我的萝卜刀，捏捏呀，快给我吐出来！而且还可以甩着玩呢，嘿，嘿，我的萝卜刀可以甩着玩，你的能吗？你有萝卜刀，我有香蕉刀，可是香蕉刀也不能吃呀，姐姐，我饿了。今天想吃什么呀？我想吃香蕉味的巧克力，姐姐有办法，你等着。 3 days later. 哇塞，好多香蕉呀！我要吃，我要吃。先来2串橙色香蕉吧。一大口香蕉巧克力，好好吃呀！太大了，没吃进去。不过我要再吃一串，吃过瘾。这个香蕉熟透了，我要吃，我要吃。不管你是啥，反正我都要吃。哇，蓝色香蕉。这么好吃的香蕉是长在树上还是长在地上呢？伙伴们，你们知道吗？把答案打在评论区里吧。这个香蕉没有熟，还绿着呢。香芋味的耶，你们想吃吗？伙伴们来张嘴。这么好吃的香蕉就剩下最后一个了，我要慢慢的细细品尝。一个顶仨，太好吃，太饱了。伙伴们今天吃了好多香蕉巧克力啊，你们喜欢吗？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。肚子好饿呀，哎，这是啥呀？果子，我要去打乒乓球，可是我的乒乓球不见了，你有没有看到呀？哎，这是啥呀？又偷吃东西呢，还是我的乒乓球。姐姐不要生气嘛，我肚子饿了，我以为它是鸡蛋呢。我不要打乒乓球，我要吃好吃的。肚子又饿了吧？你等着，姐姐给你准备好吃的。3 days later. 哇塞，是牛角包琥珀糖哎，我想吃，我想吃。我们现在尝这个绿色的吧，很像牛角呀，还很好吃呢。哇塞，风干了半个月的，口感还不错呢。感觉更像 QQ 糖，没有那么脆了。牛魔王，这是你的牛角包，嘿嘿，是不是和我们平时吃的牛角包很像呀？我最喜欢吃巧克力味的牛角包了呢。哎呀，差点忘了一件重要的事情呢，伙伴们，你们也来尝一尝吧，来张嘴。今天的牛角包好像 QQ 糖呀。你们看看，这是姐姐风干了半个月的琥珀糖，很软糯哟。伙伴
伴们，你们喜欢今天的牛角包琥珀糖吗？喜欢就在评论区里打出你们的笑脸吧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。肚子好饿呀，哎，这是啥呀？果子，我要送你个好东西，可好玩了呢，是可以吃的马桶糖哟。哎，这是啥呀？怎么这么眼熟呀？这不是我的马桶糖吗？哎，我准备要送给你呢，你怎么把它给吃上了呀？可是也不是这样吃的呀，那是玩的呀，你憨货，快给我点吃的吧，你瞧我饿的呀。那你等着，姐姐给你做好吃的去啊。1 hour later. 哇塞，好多小熊呀！姐姐，快给我吃，给我吃！亲爱的伙伴们，我们先吃这2个红色小崽崽吧。哇，好可爱啊！你看这个小熊崽还拿了一朵玫瑰花呢。哇塞，你看他们的小表情好生动呀！哇，这个小脑袋在看什么呢？别看了，现在就把你吃掉。这朵玫瑰花是送给我的吧？来吧，给我吃吧。这个小熊好乖哦。伙伴们，你们喜欢香芋味的糖果吗？今天是香芋味的小熊巧克力哟。越看越喜欢，萌嘟嘟的好可爱呀！哎呀，差点忘了，让伙伴们尝尝吧。伙伴们来，张嘴。小熊，你别急，马上就把你吃掉。吃饱了，今天吃了好多小熊巧克力呀，有你们爱吃的吗？好了，今天巧克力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喽，拜拜。姐姐你在哪呀？我肚子饿了。诶，这是啥呀？果子，我刚买的回形针，有没有看到呀？到底是看到还是没看到呀？怎么不说话呀？你嘴里咕囔囔的吃的是什么呀？我的天哪，你居然把这个也吃了！你手可真快呀，一转眼的功夫。那你等着吧，姐姐给你做好吃的去啊。Many months later. 哇塞，是甜甜圈耶！我爱吃。等，伙伴们，今天我们吃蓝色甜甜圈。有没有喜欢吃甜甜圈的呀？不过我们今天的甜甜圈是用琥珀糖做的哟，这么高颜值的甜甜圈，你们要尝尝吗？来，张嘴。巧克力味的甜甜圈你们喜欢吗？还有草莓味，我喜欢草莓味。啊哈，草莓味的来了，我喜欢吃的草莓味，今天吃过瘾。妈妈说，只要我考试得100分，就给我买甜甜圈吃。没有考100分，妈妈也给我买了甜甜圈，为什么呢？妈妈说，只要尽力就好了，也能吃到甜甜圈呢。今天吃了多少个甜甜圈琥珀糖吗？你们觉得好吃吗？好吃就在评论区打出好吃吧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。肚子好饿呀！哎呀，这是啥呀？果子，不好了，我刚买的雪糕不见了，本来要和你一块吃的。哎，这是什么呀？啊，这不是我的雪糕吗？果子，你太过分了，我买的雪糕要跟你吃，你居然在这偷吃。哎呀，我又变成偷吃了，它就在我跟前，我不吃也不行呀，我多是饿呀。幸亏我来得及时呀，还剩下1盒，那一会儿这个雪糕我们2个一块吃，我再给你做点好吃的吧。Much later. 哇塞，好多雪糕呀，我想吃。先吃一个蓝色小雪糕吧。好香啊。冬天吃雪糕别有一番风味呢。这是啥呀？小冰山。哎，也很好吃哎，居然是橙子味的呢，我喜欢橙子。是这个橙子味吗？没错，这里还有2个橙子味呢，也给你吧。哇塞，我爱了。嘿嘿，太大了，一口吃不下了呢。伙伴们来尝尝吧，来，张嘴。再来尝尝这个绿色吧。哇，我喜欢绿色，尤其是青苹果味的，我特喜欢呢。不知道这个是什么味道呢？我来尝一尝吧。哇塞，冬天吃雪糕也太爽了吧！不过我一会儿会不会肚子疼呀？哎呀，姐姐，我没有吃饱。来，这个雪糕我们一块吃吧。先尝尝巧克力味，再尝一口草莓味，我再来一口牛奶味吧。剩下的冰淇淋留给姐姐吃吧。今天的冰淇淋和雪糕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。肚子好饿呀！哎，这是啥呀？果子，我想去玩陀螺，可是我的陀螺不见了，你有没有看到呀？哎，这是啥呀？这不是我的陀螺吗？快给我吐出来！这么好玩的陀螺你怎么能吃呢？哎呀，姐姐，它在我面前飘来飘去，我以为能吃呢。你看你给我吃坏了吧？你说怎么办吧？哎，那我把我这个大陀螺送给你吧。这个怎么玩呀？我不会玩呀。你就知道吃，那你等着，姐姐给你做好吃的去。2 hours later. 哇塞，好多玉米呀！我爱吃。先尝尝这个紫色玉米吧。哇塞！哎呦喂，吃的太快了！这么好吃的巧克力，我要再吃一个。哇，这个是橙色的诶。如果炸成爆米花吃就更好吃了呢。伙伴们，你们喜欢吃爆米花吗？哇塞，这个巧克力好漂亮呀！伙伴们，你们想尝尝吗？来，张嘴。
妈呀，这个玉米变异了！你们快看，它变成了蓝色，蓝色玉米我还没有见过呢。哇塞，也是巧克力做的呢，来吧。谁的画笔把玉米染成了红色呢？这么漂亮呀！来，我试试吧，是可以吃的巧克力玉米哟。今天吃了好多玉米呀，都是超大个巧克力玉米哟。你们喜欢今天的玉米巧克力吗？好了，今天巧克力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。肚子好饿呀！哎，这是啥呀？果子，你有没有搞错呀？又在偷吃什么呀？哎，这不是我的弹簧玩具吗？干嘛吃它呀？又开始逮啥吃啥了，对不对呀？你看这个多好玩呀！你怎么能吃它呢？姐姐，我现在满脑子都是吃的，我饿呀！你等着，姐给你做好吃的去。哇塞，这是什么呀？我要吃，我要吃！哎呀，你长得怎么这么像梳子呀？可是我没有头发呀，我把你吃掉吧。啊哈，其实是巧克力做的梳子巧克力哦！你们快看，这也太逼真了吧，简直和梳子一模一样嘛！伙伴们，这样的巧克力你们想吃吧？这也太有创意了吧！我爱了爱了！不说的话，我真的以为它是梳子呢。不同颜色、不同的巧克力味道，我好喜欢呀！哎，这有个绿色，猜猜它是什么味道的呢？原来是苹果味的呀！哎呀，忘了让小伙伴们尝尝了，伙伴们来张嘴！啊哈哈，我的梳子坏了，怎么办呀？不能浪费呀，赶紧把它吃了吧！伙伴们来给你们梳梳头吧。好香呀，好香呀！今天吃了好多香香的巧克力啊！伙伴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喽，拜拜！肚子好饿呀！哎，这是啥呀？不好了不好了，果子，我的魔方不见了！果子，你是不是又在偷吃东西呀？这不是我的魔方吗？你怎么把它给吃了呀？哎呀，现在怎么办呀？都弄不回去了吧？都弄坏了！这么漂亮的魔方，你怎么舍得吃呢？姐姐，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饿坏了呀，姐姐。那我带回去修修好了，你等着，我就给你做好吃的去啊。Much later. 哇塞，好多宝石呀！我喜欢，我喜欢。吃几个漂亮的迷你小宝石吧！哇，五彩斑斓的呢。巧克力糖豆豆好吃。哇塞，是迷你小宝石哎，太小了，还不够塞牙缝的呢。哇塞，是超大一颗红宝石哎，浓郁的巧克力香甜，我好喜欢呀。我做梦都想要这么多宝石呢，没想到宝石变成了巧克力，太幸福了。伙伴们，这么漂亮的宝石巧克力，你们也来尝尝吧！来，张嘴。还剩下最后一颗绿宝石了。哇塞，今天的宝石全部都是用巧克力做的哟，好好吃呀！伙伴们，今天的巧克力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！肚子好饿呀，好香啊！果子，不好了，我刚买的香香龙珠不见了，我一次都没有玩呢。哎，你在干啥呀？怎么不说话呀？瞪着个大眼睛。哎，这不是我的香香龙珠吗？快给我吐出来！香香龙珠不是这么用的，它是玩的呀。啊，它好香呀，我以为能吃呢。一个吃货就知道吃。姐姐，我还是没有吃饱呀，我错了。你等着，姐姐给你准备好吃的去，我原谅你了，你等着啊。Much later. 哇塞，好多魔方呀，我要吃。先来打开这个蓝色魔方巧克力吧。哇塞，黄金魔方巧克力呢？这个里面会是什么颜色呢？我们拭目以待吧。哎，也是橙子味的哎，不管了，我吃吧。是很好吃哎，不过我想吃个别的颜色。这里还有一个金色魔方，我们再来试试吧。哇塞，里面是漂亮的蓝色哎。用我的小魔法把它打开，麻哩轰！包装和食物箱盒是紫色的。点兵点将吃哪个呢？先吃这个吧。草莓巧克力，伙伴们来张嘴尝尝吧。还有你呢，也打开吧。啊哈，也是草莓巧克力。还剩下最后一个了，不知道这个是什么颜色呢？好期待呀！我们赶紧打开吧。这是黄色柠檬巧克力耶，柠檬味道好清新呀！今天吃了好多魔方巧克力呀，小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！肚子好饿呀，哇塞，有好吃的！急死了，果子，马上要上课了，今天有美术课，我最爱的美术课呀，可是我的彩笔不见了，你有没有看到呀？哎，彩笔在这儿呢，不对呀，怎么少了这么多呀？啊，果子，你是不是又吃了呀？啊，姐姐，我错了，我以为又是好吃的呢，你瞧我这眼神越来越不好使了呢，你原谅我吧。笨笨的果子呀，这个不能吃呀，这个是油画棒呀，这个是用来画画的呀。算了，你等着，姐给你做好吃的去啊。哇塞，好多熊仔杯呀，我要吃。我们赶紧来尝尝这个小熊巧克力杯吧。啊，里面还有小巧克力呢。一口一个，巧克力杯看起来也不错哟。
哇，红色巧克力杯！哎，这是啥呀？好可爱的小鸭子呀！也是巧克力做的呢，伙伴们，你们喜欢小鸭子吗？巧克力杯也不能错过哟！啊，长出蔬菜的巧克力杯！快看，里面长出小元宝了哎！元宝巧克力给你们尝尝吧，来，张嘴。各式各样的巧克力，好满足，好幸福呀！又是美好的一天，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！肚子好饿呀！哇塞，有雪糕吃！果子，我今天买了好吃的，你要不要吃呀？哎，你干什么呀？干嘛不说话呀？哎，这是啥呀？你又在这里吃独食？哎，这个东西好眼熟呀！这不是我刚买的雪糕吗？你怎么吃上了呀？姐姐不是给我准备的吗？你的嘴巴可真快呀！你等着，我去给你做点好吃的。不过这个雪糕我一定得吃掉，我馋死了呢！你等着哟。原来姐姐也是个大馋猫呢。Much later. 哇塞，好多好吃的呀！我要吃，我要吃。先吃2个绿色小蜂巢吧。哇哦，这一口一个的小雪糕还挺好吃的呢。果子，你的嘴都冻肿了，还要吃吗？我要吃，我要吃。果然是冻肿了呀，好可爱的小宝贝儿啊！你真是吃货无敌呀！来，给你吃吧。没有什么能挡住我吃的步伐，嘿嘿。我的快乐很简单哟，吃点好吃的我就很开心的了呢。没够我吃呀！哎，这是啥呀？知道不够你吃，给你准备的小兔子雪糕。这么多小兔子呀，我就不客气了。还剩下最后一个了，来给你们吃吧。哎，这个小兔子怎么这么像小老鼠呀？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。肚子好饿呀！哇塞，大鸭梨！果子不好了，地的鸭梨捏捏不见了，你有没有看到呀？哎，这是啥呀？怎么一眨眼的功夫你又开始吃上了呀？这个不是水果呀，你仔细瞧一瞧。这是一个捏捏呀，是一个鸭梨捏捏，它长得好像一个鸭梨呀。姐姐给我点吃的呗，我太饿了呢。那我把鸭梨拿走了，你等着，姐姐给你准备好吃的去啊。 3 days later. 哇塞，好多小电视呀！我要吃，我要吃。先尝尝这个紫色小电视吧。哇哦，是香油味的巧克力，我爱了，我爱了。伙伴们，你们喜欢看电视机吗？电视机好看，里面有好看的动画片呢。但是妈妈说要写完作业才能看电视哟。我的作业已经写好了，可以多吃一会儿巧克力喽。哎呀，电视机着火了，怎么变红了呀？啊，原来是电视机变成的红色巧克力呀！嘎嘣嘎嘣脆，好好吃呀！今天吃了好多迷你小电视巧克力呀，好幸福的一天呀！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！肚子好饿呀！哇塞，这是啥呀？好多好吃的呀！果子，我的青蛙跳不见了，你有没有看见呀？你怎么不说话呀？是不是又在偷吃东西呀？哎，这是啥呀？这不是我的青蛙跳吗？怎么被你给吃了呀？啊，怎么就剩3只了呀？你谢谢我呀，我还给你留了3只呢。不要过分呀，怎么都给我吃了呀？这个不能吃呀，这个是玩具啊，你们快看。一跳一跳，可好玩了呢！啊，这么好玩的东西居然给我吃了，姐姐我错了，给我点吃的呗，我好饿呀。那你等着，别着急，姐姐给你做好吃的去啊。1 hour later. 哇塞，好多小蛋糕呀！我要吃，我要吃。咦，先尝尝蓝色小蛋糕巧克力吧。哇塞，没想到这么好吃呀！有没有小伙伴们过生日呀？提前祝你生日快乐！哇，这个3色小蛋糕我好喜欢呀！来吧，来张嘴。你们喜欢吃蛋糕还是巧克力呀？每一个我都喜欢，是不是很贪心呀？不过甜食真的让人好快乐呀！这么好吃的蛋糕好像少了点什么。哦，对了，没有吹蜡烛呀，嘿嘿。伙伴们，最后一个，你们来尝尝吧，来张嘴。妈呀，这下终于吃饱了，吃了好多小蛋糕巧克力啊！今天的巧克力你们喜欢吗？好了，今天巧克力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。肚子好饿呀，哎呦喂，好痒啊！果子，你有没有看见我的小海星啊？小海星西西呀！哎，这是什么呀？这不是我的小海星西西吗？这是一个西西呀！你们快看，看吸到一块去了吧？哎，而且还可以拉着玩呢，可好玩了呢！我以为是可以吃的海星呢。想什么呢？你是不是又饿了呀？你等着，姐给你准备好吃的去。3,000 years later. 哇塞，好多毛线球呀！我要吃。先吃一个漂亮的蓝色毛线球巧克力。我左开右开，怎么下嘴呢？巧克力嘎嘣脆呀！看看这个红的，不会扎嘴吧？而且很好吃呢，巧克力做的呢，还可以当帽子戴，好玩。我还是最喜欢吃巧克力啦。
和姥姥的毛线球长得好像呀。姥姥用毛线球给我织了一个毛衣，我穿了一整个冬天呢。穿的我的毛衣最后都成窟窿了，嘿嘿。这紫色的好漂亮呀，香鱼味的。是把我的毛线球给我踩了，怎么瘪了呀？哎，不管怎么样还能吃。差点忘了，这么好吃的毛线球巧克力，忘了给伙伴们吃了呢。伙伴们来张嘴，又是幸福的一天哦！吃了好多超大毛线球巧克力呢。伙伴们，这样的毛线球你们喜欢吗？好了，今天巧克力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！肚子好饿呀，哇塞，有肉吃！果子，我的吐司面包不见了，我着急死了，你有没有看到呀？哎，这是什么呀？这不是我的吐司面包吗？你干嘛吃它呀？这不是真的能吃的吐司面包呀，这是一个玩具呀！你快看，嘿，老厚的像海绵一样，可好玩了呢！哎呀，我以为它是一块肉呢，馋死我了！姐姐，我肚子饿了，你别急，你别急，姐姐给你准备好吃的去啊 Much later. 哇塞，好多蚊香巧克力呀，我要吃！别说它长得好像蚊香呀，这样吃巧克力一大片还挺好吃的呢。还可以当陀螺正着玩呢，你们快看！差点把我的巧克力给我扔坏了呢，伙伴们，你们快看，是不是很诱人呀？我替你们吃吧。啊，这是一块最大的耶，伙伴们来张嘴尝尝吧。这么好吃的巧克力，好想和你们一块吃呀！嘟嘟嘟嘟嘟，这个巧克力看起来很调皮哟。哇塞，好像《西游记》里蜘蛛精的盘丝洞呀！不管你是什么，变成了巧克力都得被我吃掉，嘿嘿。哎呀，这谁搞坏了我的巧克力呀？烦死了！妈呀，今天我到底吃了几个蚊香巧克力呀？吃的好撑呀！伙伴们，今天的巧克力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！肚子好饿呀！哎，什么东西？果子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，我的闹钟不见了，我要迟到了，要迟到了！哎，这不是我的闹钟吗？果子，你干嘛弄我的闹钟呀？我要迟到了，都怪你！姐姐，我一睁眼就看见闹钟在这里，不怪我呀，吓我一跳呢，我以为我迟到了呢。但是你也不能吃我的闹钟呀，这个不能吃呀！你是不是肚子又饿了呀？你等着，姐姐马上给你做好吃的去，别急啊！哇塞，好多南瓜呀，我爱吃！先吃2个漂亮的小南瓜头吧。哇塞，是万圣节南瓜头哎！哇塞，这是什么呀？你长得好像灯笼呀！是巧克力南瓜头耶，这也太好看太好玩了吧！姐姐，你怎么又给我吃南瓜呀？我不爱吃南瓜，巧克力我爱吃。哇塞，也是巧克力做的耶，这个太像南瓜了吧！紫色南瓜我还没有见过呢。哇塞，这个巧克力肯定很好吃，我要尝尝。哦，香芋味的巧克力甜。哎呀，南瓜头一会儿不见，你怎么长大了呀？这个是超大南瓜头，给你吃。太大了，塞不下我的嘴呢。伙伴们，这样的南瓜头巧克力你们想吃吗？来，张嘴。酥酥脆脆，巧克力的香甜，我好喜欢呀！今天吃了好多南瓜呀，你们喜欢这样的南瓜巧克力吗？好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！肚子好饿呀，哎，这是啥呀？不好了，不好了，我做小宠物的亮片不见了，果子你有没有看到呀？哎，这是什么呀？这不是我的亮片吗？不对呀，还少了2个呢，是不是你给我干掉了呀？我说怎么不好吃呢？原来是亮片呢！你这憨货呀，又给我吃了。姐姐，不好意思，我不是故意的。那我等会儿再去买一些吧。你是不是肚子饿了呀？你等着姐给你做好吃的去啊！哇塞，好多奶酪呀，我要吃。伙伴们，我们先吃2个红色大奶酪吧。哇塞，这么大的巧克力奶酪，想吃吗？小老鼠上灯台偷奶酪吃，下不来，嘿嘿。我这个奶酪怎么了？快化了，赶紧吃吧。哇，这奶酪看起来也太有食欲了吧！伙伴们来张嘴。巧克力嘎嘣嘎嘣嘎嘣脆，好吃。我爱吃奶酪，奶酪让我很快乐。唱的不错，下次不要再唱了。不唱就不唱，必须有好吃的。好了，今天的好吃的就分享到这里了，伙伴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，拜拜。